现在大自己不一样了吗？给人家看一看，等一下啊，稍微等等。然后下一个，下一个如果射上去能不能？这个啊，射上去，拉点电脑。哎。可不可以射上去？射上去能不能搞过来？我不知道，等一下，我等一下这个人。我们下一个，好啊。朝这边看，来，这个，刚才我说你他画别人的，要是那个动作，跟他唱那个经济。悄悄话，今天晚上我点单，我在哪里？老地方不见不散，他们心里错的了。等会儿。现在蛮漂亮的，很顺利的，很好的。摆放的也蛮好啊，摆放的也蛮好的。
个前面那个打子的太慢，这个能不能调快一点？它整个流水线，那个要开进去。